张颂文谈自己唱歌的问题。大家好，我是阿珍，今天还好吗？继续我们张颂文的故事系列。大家都知道张颂文这个唱歌哈，这个上帝打开了他其他所有的门，就把唱歌这扇门给他关上了。他唱歌确实是一个是五音不全，一个是不着调啊，有那么磁性的嗓音，但是唱出来却让大家听得非常的想笑。但是他自己呢又乐此不疲，就某 APP 上啊一。这个唱了大好几十首歌啊，真的是唱了很多。大家还奇怪呢，为什么这个你这么喜欢唱歌？前一阵子我看了一个张颂文的这个采访啊，才揭开了这个谜底。他对唱歌这件事，他心里是非常明白的啊。他自黑起来也是一点不客气的。他说呢，我其实知道自己唱歌不行，我五音不全啊。然后呢，前一阵子呢，在这个西北那边拍一个电影。他说的前两年啊，前两年在西北那边拍一个电影叫《老郑飞到天上去》，之前我也给介绍过这个片子，前两年拍的，然后现在还没上映。这是一个电影，这个张颂文是男一号啊。他说拍这个片子的时候，有一段戏呢是在卡拉 OK 里头，他要深情的演唱，然后当时那个导演就说：“哎，你来吧，你来吧。”结果拍来拍去呢，他就总跑调，然后这个连字幕都跟不上。这导演就奇怪了，说：“哎，你们演员不都是这个什么都会吗？唱歌跳舞什么都会吗？”张颂文说：“那是别人，我唱歌就不行，我真跑调儿，我真跑调儿。”结果这段戏拍完了之后，对这个张颂文就有所触动，说白了就有所打击。张颂文也说了嘛，我自己的短板，我总想克服克服啊。之前什么恐高的，他也想克服，就克服了半天，腿还是软。那对于唱歌这件事儿上来说啊，他自己深深的意识到自己在这方面有欠缺，所以就想练一练。正好疫情期间啊，两三年的时间，大部分时间他都是赋闲在家里头。所以他就想开始自己练，但是疫情期间你也找不到老师教，大家都不见面嘛。他说：“那我就买了一个，网上买了一个挺好的麦克风，专业的录音麦克风，我就开始录，就开始唱，然后找了一个 APP，这就是他某 APP 上的那些歌曲的由来。”他说：“唱了我就上传，到现在为止已经传了将近90首了。他那时候说的已经89首了，好家伙，那真是没少唱。那时候呢，因为他还没有那么红，所以他在这个 APP 上唱的歌啊，也没有被大家注意到。结果随着《狂飙》的爆红啊，红了之后，大家都开始注意。”张颂文的歌手，哎，他在这个某 APP 上的这些歌手也被大家挖出来了，现在已经成了一个非常有意思的梗啊，就是说，有一句话非常经典啊，要演技有演技啊，要唱功有演技，反正就是都靠演技，唱功是真没有。张老师的歌声是很多人这个茶余饭后的一个重要的笑料啊，他确实唱歌很有感情，饱含深情，就是不在调上，饱含情感啊，就是不在拍上。其实我是知道的，这个东西有的时候确实是天赋，有的人天生绝对音感。你像周杰伦，绝对音感啊，C D E F G 啊，升 C 降 C，升 D 降 D，他一听就能听出来。你甚至一个10个音的和弦，他一下都能听出来。这个就不光是后天苦练的问题了，是需要天赋。有的人天生就是五音不全啊，宫商角徵羽这个拉嗦咪发哆啊，就没有半音，他都唱不准啊，所以。这个是天赋的问题，那没有办法。有的时候你练是练不好的，还有一个就是节奏感的问题。有的人节奏感就特别好，我们老说什么像非洲黑人的天生的节奏感，我们自己可能感受的时候，哎，你觉得你一拍两拍三拍四拍，蹦擦擦啊，蹦擦蹦擦这些没问题，但是人家是这个一小节八拍，甚至有很多半拍，很多抢拍，蹦擦蹦蹦擦这种的都可以，天生就可以，但是其他的人种就不行。所以在节奏感上啊，有人和人的差别也是非常大。那不巧的是张颂文老师呢，在节奏感和这个音准方面都不太行啊，所以他就是既唱不准又唱不对啊，跟不上字幕还唱不准音调，空有一副充满了磁性的好嗓子。他这个嗓音，他要是会唱歌，那得多好听啊！那又一个张学友啊，所以他自己也深深的知道这一点啊。他这个采访之后，我才知道他为什么会在那个某 APP 上一下上传了那么多首歌，他就是想趁着这个疫情期间把他这个唱歌的水平练出来。事实证明。又白练了，跟他这个解决恐高的问题是一样，所以人生必然会有短板，每个人都有木桶效应啊，你尽量就把你的长板放长啊，短板就让他这个实在不行啊，努力努力，实在不行就让他去吧。好，谢谢大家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。